原标题，宋江不接受朝廷的招安会是个什么结果？专家给出分析，只会更惨。宋江字公明，是我国四大名著之一水浒传中最具有代表性的人物，为人豪爽，总是在别人危急时刻出手相助，所以江湖人称及时雨。又因为他面黑身子白，为真仗义疏财且于家大孝，所以又称为孝义黑三郎。他最早是郓城县里的押司，为解救结生陈刚的晁盖而被阎婆惜与押司张文远陷害，几经周转来到了水泊梁山。晁盖死后便坐上了梁山第一把交椅，成为了36天罡星之首的天魁星。宋江坐上梁山第一把交椅后，便竖起了替天行道的大旗。因善于用人，宋江带领起义军几次打退朝廷的围剿，活捉高俅，水泊梁山一时声名鹊起，很多英雄好汉慕名而来。从此宋江便把聚义厅改为忠义堂，将领也从原来的几十人一下发展到108将。水泊梁山此时是空前的强大，当面对空前强大且越战越勇的水泊梁山时，朝廷就改变了策略，以安抚为主，于是后面就有了派大臣招安。当时宋江属下以林冲为首的一伙人是极力反对朝廷的招安，因为他们好多都是受过朝廷官员的迫害，才被迫落草离寇。假如当时宋江动摇了信念，选择不招安了，根据专家的分析，以那些朝廷将将会率部造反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那些降将跟其他梁山上的草寇不一样，他们大多都是在朝廷里当官数年，心中对朝廷早就有了一定的忠心，例如呼延灼、关胜、秦明等等。他们之所以会站到梁山这边，那其实都是被迫的，不投降就得死，所以好汉不吃眼前亏。再说宋江拉拢他们前，都是以招安的思想来说服他们的。在那个边境战事四起，想当官杀人放火来招安的宋徽宗时代，他们完全可以凭借这招安使自己官做得更大。所以要是宋江不同意招安，坚持对抗朝廷，那么他们的希望一旦破灭，在梁山就没有了存在的意义，最后肯定会率部造反。展开全文二，只会更早推进梁山的灭亡。梁山108将中，除去一部分朝廷将将，剩下的除了林冲、武松、卢俊义等等这几个有名的还有什么？其他的就是典型只会出蛮力打家劫舍的草寇。梁山之所以能打败童贯活捉高俅，无非就是仗着这些势力，要是除去那一部分降将，梁山根本掀不起什么大浪。再说童贯高俅来攻打梁山时，那后勤是非常的充足，打战一部分就是打钱的，梁山有什么？大部分靠打家劫舍来维持运作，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更何况是一个国家。虽然当时的朝廷腐败不堪，但强大的辽国打了那么多年都打不赢，宋朝还是有一定的基础的。梁山跟朝廷对抗，根本就是拿鸡蛋跟一块巨大的石头撞，没有一点的可比性。三梁山好汉的名誉会被尽毁，梁山如果跟朝廷频繁对抗，一定会使四周生灵涂炭。尽管宋朝中后期腐败弱小，但百姓必定还是会站在朝廷这一边，因为梁山太渺小，必定会被朝廷打得剿灭山贼的旗号所剿灭，到时候肯定不会被写成书籍流芳百世，只会是以一伙流寇扰乱朝廷的名义被遗臭万年。假如宋江不接受招安，引来的只会是这一后果，当时方腊势力那么的雄厚，不还是被朝廷灭了？所以只能接受招安，梁山实力太小，根本起不了什么浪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